北京官方6月11号通报中共病毒肺炎本土病例后，疫情持续扩散，病例激增，处于疫情中心的丰台区已经启动战时机制，11个社区封闭，小学停课，武警封锁批发市场。当地市民表示，疫情可能涉及几十万人口，而且已经持续了十几天了。中国官方6月14号通报，北京的确诊病例累计为51例，13号一天新增36例，所有病例都与新发地农产品批发市场有关，其中包括在市场工作的销售员、司机、食品出检员，还有去过该市场的顾客。当地居民表示，目前检测的范围很小，有很多密切接触者没有检测，实际数据肯定要比官方数字大很多。13号，新发地市场所在的丰台区已经启动战时机制，新发地市场及周边的6个市场、11个社区被紧急封闭，市场周边的3所小学、6所幼儿园已返校的班级也都立即停课。网上视频显示，市场入口已被护栏包围，禁止车辆与行人进出，大批武警、公安人员到场驻守。新发地是北京最大的农产品批发市场，蔬果供应量占全市90%，交易规模号称亚洲最大。北京最大的一个批发市场，有40处，就40个厅还是什么，就在市场里40个地方检测出环境检测出是核酸阳性，涉及可能是几十万人口啊，十几天了，好像是12号才发现的。北京市民周先生表示，新发地每天进出的人太多，城南城北的都有，甚至每天来往外地的也不少。资料显示，新发地批发市场占地面积1520亩，总建筑面积近21万平方米，固定摊位5526个，定点客户8000多家，日均车流量3万多辆，日均客流量5万多人次。就说好像是因为是一个入检人员发生了，和他那个接触的也发生了，还有一个市场的摊儿也是这样，所以现在就是6个市场都关，只要是有肉的，都关了。但是新发地连卖蔬菜的、卖粮食的也都给关闭了。北京市民于女士表示，由于新发地批发市场流动人口太多，疫情可能会波及整个北京市。于女士表示，武警已经封闭了新发地市场。农民新运来的菜因为不能进去卖，就得就近扔掉，市场里的商户损失也巨大，数千警察工作人员也开始在周边开展排查工作。周先生也说，北京各个社区现在又开始严管了，测体温、戴口罩、手机出示绿码等，但北京人对持续这么长时间的折腾都麻木了，都疲惫了。6月12号晚间，北京新发地董事长在接受采访时表示，从切割进口三文鱼的案板中检测到了病毒。北京当局连夜下架所有三文鱼产品。中共疾控中心流行病学专家也出面表态称，不建议民众生吃三文鱼。但香港大学病毒学专家、医学教授金东彦接受中国新闻周刊采访时表示，作为低等生物，鱼类病毒传染给人的情况几乎没有发生过。目前没有证据表明病毒能够在鱼身上复制，也就是说，三文鱼本身作为病毒载体的可能性非常小。武汉大学医学部病毒所教授杨占秋也指出，目前的研究暂未发现武汉肺炎病毒可通过三文鱼或水产品污染等引起传染。网民纷纷质疑，中共抛出三文鱼传播病毒论非常诡异，背后动机可疑。三文鱼绝对不可能是载体，你从科学上来讲它也不可能是载体，所以呢，人家都会有疑问，北京市这场疫情爆发是一件大坏事，但是是人为的还是外边输入的，这都是个问题，都需要北京市回答的，而且你要科学的回答。于女士表示，现在民间的各种疑问都在接连不断地指向北京市政府，你必须得尽快的拿出一个科学调查的一个结论，你这样就封闭市场，把人家你想那些东西都是商户承担的，一扔鱼，连河鱼都是好几千斤，那海鱼更贵了。于女士还表示，她所在的朝阳区也是重灾区，因为说是一个回国人员感染了11人，目前北京的疫情已经扩散到周边省份。
辽宁省12号出现两例新增无症状感染者，都是北京市12号报告的确诊病例的密切接触者。有网民爆料说，河北的城市已经拒绝北京人入境，天津也开始排查市民是否有北京旅居史了。